报告院会现在继续开会，进行第十六条，请宣读审查会修正动议及再修正动议条文。审查会通过条文第十六条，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机关、构团体、事业或有关人员，不得规避、拒绝或妨碍调查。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除有刑事诉讼法第181条规定的拒绝证言之事项外，应据其所知如实为完全陈述，并提供相关资料，不得隐匿或虚伪陈述。促转会对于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任有保护及豁免其刑责之必要者，准用证人保护法关于证人保护及豁免刑责之规定，该等人员为公务人员者，得决议免除其相关之行政责任。依本条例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提供促转会因其职务或业务所知悉与政党或其附随组织之相关资料者，不受其对政党或其附随组织所负保密义务之拘束，免除其应提供该等资料之法律责任。促转会依本条例规定进行之调查，涉及个人资料保护法锁定个人资料之使用者，视为符合该法第十六条第二款及第二十条第一项第二款锁定之增进公共利益所必要之事由。违反第一项规定者，处新台币30,000元以上30,000元以下罚锾，并得按次连续处罚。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十六条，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机关、构团体、事业或有关人员，不得规避、拒绝或妨碍调查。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除有刑事诉讼法第181条规定的拒绝证言之事项外，应据其所知如实为完全陈述，并提供相关资料，不得隐匿或虚伪陈述。促转会对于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任有保护及豁免其刑责之必要者，准用证人保护法关于证人保护及豁免刑责之规定，该等人员为公务人员者，得决议免除其相关之行政责任。依本条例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提供促转会因其职务或义务所知悉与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之相关资料者，不受其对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所负保密义务之拘束，免除其应提供该等资料之法律责任。促转会依本条例规定进行之调查，涉及个人资料保护法锁定个人资料之使用者，视为符合该法第十六条第二款及第二十条第一项第二款锁定之增进公共利益所必要之事由。违反第一项规定者，处新台币100,000元以上50,000元以下罚锾，并得按次连续处罚。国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十七条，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机关、构团体、事业或有关人员，不得规避、拒绝或妨碍调查，但接受调查者认为促转会之调查不适当者，得请求促转会处理之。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除有刑事诉讼法第181条规定的拒绝证言之事项外，应据其所知如实为完全陈述，并提供相关资料，不得隐匿或虚伪陈述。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法院或检察官任有保护及豁免其刑责之必要者，得准用证人保护法关于证人保护及豁免刑责之规定，该等人员为公务人员者，得决议免除其应负之行政责任。依本条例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提供促转会因其职务或义务所知悉与政党或其附随组织之相关资料者，不受其对政党或其附随组织所负保密义务之拘束，免除其应提供该等资料之法律责任。促转会依本条例规定进行之调查，涉及个人资料保护法锁定个人资料之使用者，视为符合该法第十六条第二款及第二十条第一项第二款锁定之增进公共利益所必要之事由。违反第一项规定者，处新台币30,000元以上30,000元下罚锾，并得按次连续处罚。促转会于处罚前，应给予受处分人陈述意见之机会。促转会于执行此条职权，有违反本条与相关法律规定时，处新台币100,000元以上500,000元以下罚锾，并应追究执行人员之刑事、行政责任，刑事责任并应加重其刑1/2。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十六条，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机关、构团体、事业或有关人员，无正当理由不得规避、
拒绝或妨碍调查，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除有刑事诉讼法第181条规定得拒绝证言之事项外，应据其所知如实为完全陈述，并提供相关资料，不得隐匿或虚伪陈述。促转会对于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任有保护及豁免其刑责之必要者，准用证人保护法关于证人保护及豁免刑责之规定，该等人员为公务人员者，得决议免除其相关之行政责任。依本条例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提供促转会因其职务或义务所知悉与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之相关资料者，不受其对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所负保密义务之拘束，免除其应提供该等资料之法律责任。促转会依本条例规定进行之调查，涉及个人资料保护法锁定个人资料之使用者，视为符合该法第16条第二款及第20条第一项第二款锁定之增进公共利益所必要之事由，违反第一项规定者，处新台币100,000元以上500,000元以下罚锾，并得按次连续处罚。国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16条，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机关、构团体、事业或有关人员，不得规避、拒绝或妨碍调查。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除有刑事诉讼法第179至182条规定得拒绝证言之事项及其他正当理由外，应据其所知如实为完全陈述，并提供相关资料，不得隐匿或虚伪陈述。促转会对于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任有保护及豁免其刑责之必要者，准用证人保护法关于证人保护及豁免刑责之规定，该等人员为公务人员者，得决议免除其相关之行政责任。依本条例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提供促转会因其职务或业务所知悉与政党或其附随组织之相关资料者，不受其对政党或其附随组织所负保密义务之拘束，免除其应提供该等资料之法律责任。促转会依本条例规定进行之调查，涉及个人资料保护法锁定个人资料之使用者，推定符合该法第16条第二款及第20条第一项第二款锁定之增进公共利益所必要之事由，违反第一项规定者，处新台币30,000元以上300,000元以下罚锾，并得按次连续处罚。委员赖世葆等在修正动议第15条，接受调查之有关机关、构团体、事业或有关人员，不得规避、拖延或拒绝，但有妨害重大国家利益或应配合调查，将致本身有受刑事处罚或行政法之予者，不在此限。违反前项规定者，处新台币30,000元以上300,000元下罚锾，并得按次连续处罚。宣读完毕。首先，我们请黄委员国昌。院长，本院委员，在促进转型正义条例当中第16条所规范的行政调查的程序，感谢司法法制委员会的委员在委员会审查的期间当中接受时代力量党团的建议，实质上面采纳那个时候我们所提出来的修正条文。对于有一些在关心促转条例里面的调查程序是不是会违反宪法对人民基本权利保障的委员，我要跟大家报告的事情是，第16条的条文由我们实际上面所草拟，由我们所负责。我可以负责任的跟大家讲，在16条第一项就相关的机关、团体、事业或有关人员不可以规避、拒绝或妨碍调查，这样的立法例已经散见在太多我们目前的行政法规当中。从税捐稽征法第5条之一相配合罚锾的规定46条之一，关税法13条到相配合的罚锾第42条，消费者保护法第33条相配合的罚锾第57条，公平交易法第27条相配合的罚锾第44条，
以及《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32条、《公司法》第21条、《证券交易法》第21条之一，乃至于到《政治现金法》第22条。我刚刚所列举的这一些，只是在我们目前的行政法规当中采取这样子立法例其中的一个部分而已。事实上，在这次条文的设计当中，大家如果仔细看，我们跟其他行政法规采取这样子的规范方式，保护的密度还更紧密。为什么我说保护的密度还更紧密？因为我们除了让受调查的人享有刑事诉讼法里面所规定的拒绝证言权之外，同时为了要让对于相关资讯的人能够勇于纠举不法，我们在里面还设计了吹哨者的保护，能够豁免他们刑责，也可以对于他们过去因为掌管这些资讯把它提供出来可能面临的行政责任也加以免除。那因此在促进转型正义，是为了要维护自由民主宪政秩序的实质法治国原则，我们在进行相关法规范的时候，有把这个最高的价值谨记在心，针对第16条的条文，敬请各位同仁支持，谢谢。谢谢黄委员，下一位请林委员为招。国民党对于促进转型正义条例的内涵，老实讲哈，跟民进党所提出来的版本，我归纳出来哈，最大的不同其实只有2.5点。第一点是关于年限，促进转型正义所要处理的年限，我们认为应该包含，日本殖民统治时期的一部分。我们认为应该从1930年开始，针对统治者对于被统治者所做的任何司法不公或是迫害，应该给予平反、补偿、恢复名誉、除罪。年限的不同是最大的不同。当然，我们也听到民进党的委员提到，处理威权时代跟处理殖民统治时代是不同意涵的内涵，所以不放在这一次的促进转型正义条例里面。我们认为，统治者跟被统治之间的不对等以及迫害，不会因为殖民时期或是不同的政权转移而有所不同。就被统治者的角度来看，受到的不公不义的对待是一致的。任何一个政权继承前一个政权之后，继承了所有的资产，也同时应该继承他所应该要负的义务。所以我们认为殖民时代统治者所做的这些不公不义的对被统治者的对待，也应该给予平复。第二点，不同的地方，国民党的版本里面最主要针对司法调查的部分，我们认为应该要谨守不侵犯人权的这样的底线，所以我们提出一些修正动议，不应该因为通过促转条例之后产生另外的司法调查，造成对任何的机构或人民造成人权上的侵害，这是最大的不同。另外，关于威权象征的移除以及不义遗址的保留，事实上我们是有条件的接受。简单举个例子，关于中正纪念堂或是中正国小，
谢谢林委员。下一位，请林委员德福。苏院长，与会各位同仁，我想法律的订定是要能够执行。那促转条例第十六条啊，仅限于刑事诉讼第181条这种情况可以拒绝，这个证言，在实务上是有若干的冲突。证人并非国家刑罚权之对象，如果证人具有特殊情况，譬如公务人员就其职务上应遵守之秘密。证人与被告有特定的亲属关系，证人陈述恐致自己受刑事追诉，证人因业务关系而持有他人秘密，此时强迫证人拒绝证述相关内容，恐怕有强人所难的疑虑。我国根深根蒂固亲不为证的思维，容许一定亲属间拒绝证言，代表伦理之重要胜于发现真实。那刑事诉讼法第180条第一项，关于一定亲属为被告时得拒绝证言之规范目的，不外乎维系伦理亲情，避免证人陷入人伦困境等考量，认为伦理重要性胜于发现真实，因此才有例外的规定。因此刑事诉讼法第179、180、180、182条设有四种情形，证人得依法行使拒绝证言权，分别是179的公务关系、180的身份关系、181的利害关系、182的业务关系。促转立法精神是让受害者可以评估，而不是无止境的清算斗争，透过对话相互理解，希望历史伤痕可以在这一代完全抹平，消除仇恨对立，社会和谐，台湾才能正大进步的往前迈进，弥补过往不正义的行为，巩固保障人权的普世价值，也是转型正义的内涵。促转要妥善立法，而非政治追杀。未来若依民进党主张的促转条例内容通过，对于未涉刑事犯罪的民众拒绝证言，若考量刑事诉讼法第179至182条这种情况而设计拒绝证言时，民众拒绝促转的调查，恐怕会比涉及刑事犯罪者的处罚还来得严重，不符合这个比例原则。那本届第二会期，民进党委员陈林辉、陈其迈、苏正清针对日治时期日本政府国库券及债券处理条例啊提案，要求政府应处理日据时期的遗留的债务，为何谢谢林委员。下一位请陈委员移民。院长、各位委员，主管机关这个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的职责，不仅涵盖了党产会既有的处理不当党产，还包括了开放政治档案、清除威权的象征、保存不当遗址以及平复司法不法、还原历史真相、促进社会和解等，甚至末了还加了一条其他转型正义事项。换言之，此一法案给了促转会包山包海的空白授权。简言之，促转会要调查的并不限于政党，还包括了所有被指涉威权时期不正义的机关、团体、事业和个人。光是为了要取得必要的资料以供调查，此法即授予促转会极大的强制力，可指挥陷阱命令相关人物或机关配合，否则可处以徒刑。从党产会清查党产的潜力看，
这样的规定未来势必遭顾立雄们无限上纲的滥用，任意株连，任何被怀疑或遭检举或与民进党不同立场者，一旦被列为调查对象，光为提供相关资料就将受到促转会无尽的调查和骚扰。试问这与民进党过去口诛笔伐的行踪何异？令人忧心的是，促转会的条例若是按照民进党的版本三读通过后，16、17条条文甚至赋予促转会超越司法法治体制的权利，得主动调查政党附随组织和党营机构所持政党的档案、政治的档案，无需经过检察官的同意，也不用法院发出搜索票，恐怕让促转会沦为清算的工具，而非正义的号角。另外，促转会正义条例促进转型正义条例第17条，去年被各界批评为党产或扩权，恐怕党产会调查权无限上纲，但最后民进党却反倒越修越夸张。例如，促转会可以直接决定豁免谁，公务人员得决议免除行政责任，提供促转会资料得免除行政责任，这在显示都是针对特定政党的恶性的政治斗争，不只将权力无限的扩张，成立一个大警总。此法通过以后，台湾恐怕面对的不是蓝绿的恶斗，而是宪兵与警察亲门踏户的重现，而只要配合执政党的任何作为都可以被释放赦免。最后，本法甚至自我解释，涉及个人资料保护法的部分属于增进公共利益必要的事由，已经将促转条例无限扩张到极致，希望执政党不要一意孤行，也奉劝在党民进党的立法委员要三思。谢谢。谢谢陈委员。下一位请段委员宜康。主席，各位同仁，第十六条根据民进党团的再修正动议，是让促转会能够有一个落实调查的工具，如果没有这个条文，这个促转条例就会形同具文。所以拜托大家，等一下投票的时候，必须要让促转会能够有真正落实转型正义的工具，支持这个条文。后面的条文我就不会再发言，所以今天在这边听了大家的发言啊，那么有一点感触啊，来跟大家做报告。2011年的5月，联合国教科文组织把光州事件、南韩对于人权文光州事件人权文献的遗产列入世界记忆。反观台湾呢，我们从终止动员戡乱时期到现在20几年了，我们处理这个威权时代整个历史的正义，那个转型正义，其实是一个世界级的笑话。我们不但看到那个加害者的偶像继续作为国家设施每天供人崇拜，更让人难过的是，我们在这边坐了一天，要不断的听到作为这个加害者继承人的政党可以毫无悔意，可以继续大声的批评，叫做政治追杀。就算在戒严时期的老记者，就算在那个时期从来没有反抗过那个戒严体制的人，居然在这边也可以大声的斥责，说我们今天要追求的转型正义叫做政治追杀，叫做株连无辜，这样的名词从这样的政党，从这样的嘴巴里面，在国会的这殿堂讲出来，令人痛心，令人难过的是，
再继续商量，说那个偶像是不是要继续让人家崇拜？经过了20几年，我们转型正义，我们对于那个白色恐怖时期的历史的处理，一再的拖延，我们还要拖多久？我们还要继续让这种，即便我们讲得非常的清楚，基于法治，基于保障人权，所有的司法救济通通会有，这样的条文都还要继续的抹黑，还要继续的用莫须有的罪名，还要继续的指控，即便做都还没有做。如果今天要经过立法院行使同意权的促转会，都还要经过这样的质疑，那我们就不要有 NCC， 我们就不要有公平会，我们就何必要有其他的独立机关呢？请大家拿出良心。谢谢段委员。下一位，我们请曾委员鸣钟。院长、各位同仁，刚刚段宜康委员讲的心思力竭，会不会清算斗争？我们且看，看看民进党这个条例通过之后，会不会利用这条例行政治斗争之实？我们且拭目以待。有关第十六条是有关调查程序，第一条第一项规定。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有关机关构、团体事业有关人员，不得规避、拒绝或妨碍调查。第二项规定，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除有刑事诉讼法第181条规定得拒绝证言之事项外，应据其所知完全陈述。按拒绝调查之理由，不应限于刑事诉讼法第181条。拒绝证言之规定，比如说像例如180条亲属拒绝证言及第182条业务秘密拒绝证言等相关规定，要维护相关当事人的法定权益，并应考虑其他正当理由亦有存在之必要性，否则未涉及刑事犯罪之人依本法之拒绝证言之权利，竟然比涉及刑事犯罪更为严苛，不符合比例原则。因而第二项规定，本席建议修正为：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除有刑事诉讼法第179至182条规定得拒绝证言之事项及其他正当理由外，作这样文字的修正，其他文字相同。第五项的第四行中段视为建议修正为推定，修正理由为促转会之调查是否涉及购资法之保护，不宜以法律拟制之方式全面肯定它的效率，而应许可当事人得以反证方式推翻将审查通过的文字，建议将审查会内政委员会审查通过的文字修正视为修正为推定，较为合理可行，也比较精确，建请各位委员在座的委员能够支持国民党的修正意见，谢谢大家，谢谢。好，谢谢曾委员。最后一位，请周委员春敏。主席、各位委员同仁，大家辛苦了哈。
那刚刚曾铭中委员有提出一两点，我先在这边做说明哦。这个法案是司法法制委员会审查的，那在场有蔡宜瑜委员、游美女委员、段宜康委员、张宏禄委员，这不是内政委员会调查的和审查的。第二点，你刚刚提到说这个促转的证人的证词是不是要科予这么大的一个责任，那我要跟大家说明的是，在民事诉讼法同样的也是负有相当你的这个一定要完全 据实陈述的义务哦。接受调查的相关机关跟人员没有正当理由不可，没有正当理由不说实话，除了在相关的刑事诉讼法181条规定的拒绝证言的事项外，他要就他所知的如实为完全陈述。在刑事诉讼是这样，在民事诉讼也是这样，在我们的促转会的规定也是这样，没有任何的差别待遇哦。那这个转型正义的调查就如同我们今天所辩论的，它具有高度公益的目的哦。所以为了让促转会履行这个开放政治档案、清除威权象征、平复司法不法、处理不当党产的这些任务哦，我们一定要赋予这个促转会进行行政调查的时候有一些相关的一些手段。那这些手段刚刚委员也都陆续的讨论哦，所以都是符合一定的符合的这个比例原则哦。那接受调查的人，我们也接受调查人当然不能有说谎或妨碍调查，那我们也担心有人因为如实配合调查会被所属机关秋后算账甚至遭受惩处，所以我们也比照了相关的规定，如果公务员在提供真实完全的陈述以及资料后，促转会不但会免除他的行政责任，也会解除他本来应该对所属机关保密的责任。从事这些调查的时候，我们也考虑到提供资讯的人有被网络肉搜的风险，所以给予个人资料保护法的相关保护，视为会比在法律上推定更明确、更坚定。所以我们的这个条文还是用视为比较妥当一点。那如果我们提供了这么多的保障跟保护措施后，如果调查者还是不愿履行义务，还是要得科处行政的罚锾。那这个审查会的通过的条文跟我们今天提出来的修正动议大概只有两点的增删而已。第一个就是我们加入了反公平交易法的规定，就是要有不，就是如果你有正当的理由，你可以规避来拒绝或妨碍调查。另外因为它有具有公益的目的，所以如果违反了这个规，如果违反了这个没有正当理由你规避拒绝或妨碍调查的话，我们是处新台币10万元以上50万元以下的罚锾。就如同刚刚段委员讲的，促转一定要有。好，谢谢周委员。所有登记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现在要进行处理。我们一在修正动议二、修正动议三审查会之顺序进行表决，依序进行表决后，如果其中有任何一案通过，即不再处理其他案。现在先处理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表决结果：出席104人，赞成69人，反对35人，
弃权零人，赞成者多数，做以下宣告：第十六条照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通过。现在进行第十七条，请宣读审查会修正动议及再修正动议条文。审查会通过条文第十七条，促转会调查人员必要时得知会当地政府或其他有关机关构协助其于进行调查遭遇抗拒或未保全证据时，亦得通知县警机关协助做必要之措施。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十七条，促转会调查人员必要时得知会当地政府或其他有关机关构协助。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十七条，促转会调查人员必要时得知会当地政府或其他有关机关构予以协助。亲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十七条，促转会调查人员必要时得知会当地政府或其他有关机关构协助。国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十七条，促转会调查人员必要时得知会当地政府或其他有关机关构协助其于进行调查遭遇抗拒或未保全证据时，得准用刑事诉讼法第十一章之规定申请搜索或扣押。委员赖世葆等在修正动议第十六条，为执行本条之调查，本会于必要时得请各级政府机关或警察机关协助，并得委托会计师及其他专业人士协助调查、建架及查核相关资料。宣读完毕。好，谢谢。林委员维州声明对今天所有之表决与国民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现在请王委员玉敏。主席、各位委员同仁，有关于第十七条促转条例的条文，我们应该要配同第十四条、第十五条一起来看待。刚刚民进党委员讲得很好，我们今天有关于促转条例要基于法治、基于人权，本席就想要来检视一下，到底我们现行的条文有没有基于法治。从整个促转条例十四、十五到十七条，你可以发现促转会的权力有多大，它可以调查、勘验，甚至去扣押资料，而且它不需要经过法院的同意。这是刚刚周村民委员一再解释法院保留的原则，但是他没有告诉大家的是，为什么促转会这一些委员的权力可以比检察官的权力还要大。在司法权里面，今天检察官他要进行搜索、扣押，需要经过法院的同意，当然需要。但是促转会需不需要？不需要。这样一个权力象征的，到底还是不是行政权，还是是司法权？我请各位想一想，如果我们是基于法治、基于人权，要来修正通过这个促转条例。难道我们的过程、我们的手段可以违反法治，可以侵害人民的财产、侵害人民的人权吗？根据司法院大法官释字第585号的解释，行政机关不能享有逾越行政权的权限，也不得去侵犯其他机关宪法或法律上独立核心的权限，更不能侵害人民的基本权利。今天促转会这一些的手段有没有违法，有没有违宪，有没有超越行政权的权利？我希望我们在审查的过程当中，民进党的委员也可以冷静的思考一下。民进党有很多法律背景出身的专业律师，我想你们非常明白，这个司法跟行政两个权利应该是要分立的。那之前还包括我们看到第十七条，原来民进党党团提出来的版本，他还说必要时为了保全证据，可以通知县警机关协助。县警机关协助，县警机关是谁的权限？这当然是司法机关，所以这个是我们特别要指出来的。今天我们说我们要追求转型正义，
但是我们的手段跟方法难道可以逾越我们现在的法治，可以逾越我们现在法令上面、司法上面所做的一些严谨的规定吗？我想不应该是如此吧。如果手段不正义，结果跟谢谢王委员。下一位，请廖委员郭栋。院长，各位同仁，刚刚听了我们王玉明委员再次的提醒大家，从第十四条到第十七条有关所谓的调查权这个部分呢、我听了真的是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前面一位段宜康委员在说明他的立场的时候，很能抓住民进党的口味胃口，所以赢得非常大的掌声。段委员，当你嘶声力竭把焦点放在民国三十四年以后的事情的时候，我真的很希望啊，你有没有时间偶尔也想一下一八九五年之后所发生的事情，用同样的标准来要求相关的政党，尤其是现在的执政党，也能够予以重视呢？果然是没有。我这里要特别再次的提醒各位，处转会要调查的并不限于政党哦。按照我们现在的条文，包括被指涉啊，你这个可能是威权时期的不正义，就可以调查，包括机关、团体、事业、个人。尤其刚刚提到的第十七条啊，正是给这个未来的处转会啊一个调查人员的超越司法的权限，不要说超越行政，根本就是超越了司法的这个权限。我们还是一个司法的法治国家吗？我们还是一个民主的民主国家吗？如果这样的条文予以通过，文智兄早上说不要动不动就想是东厂，动不动就说是这个警总在线。我告诉大家，如果今天这个条文就按照现在的条文出来的时候啊，各位才会知道什么叫做东厂，才知道什么叫做所谓的警总在线。本席今天上午拿了警总在线，这次再拿了一个新东厂的背板，就是要提醒大家不要无限上纲你的权利，不要无限上纲你的权利。民进党很多的同志都是学法出身，能言善道，为自己的条文啊来做解析，甚至啊来说明。但是我希望你们出于良心，出于同理心来看待今天的条文，不要只想民国三十四年以后的事，想想一八九五年到民国三十四年的事吧。谢谢廖委员。下一位，请林委员进线。好，不发言。那么，所有登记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我们现在要进行处理：一、再修正动议；二、修正动议。三、审查会之顺序进行表决，依序进行表决后，如果其中有任何一案通过，即不再处理其他案。现在表决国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
表决结果，出席100人，赞成35人，反对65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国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不通过。现在表决委员赖世宝等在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表决结果：出席96人，赞成31人，反对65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委员赖世宝等在修正动议条文不通过。现在表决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现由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表决结果：出席100人，赞成68人，反对32人，弃权0人，赞成者多数。奏以下宣告：第17条照民进党党团再修正动议条文通过。现在继续处理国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18条条文，此条文系协商的时候单独保留的修正动议，所以就没有委员登记发言，请宣读第18条的条文。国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18条，促转会人员于执行第2条第二项所规定之相关职权时，得请求各级政府机关共或其他有关人民团体及个人配合调查。于进行调查时，如遇设有犯罪嫌疑案件，得续名事由报请警察官许可，并向该管法院申请核发搜索票后，会同司法警察进入存放档案文件之处所实施搜索。经搜索获得之档案文件，同意由参加搜索人员悉回处转会依法处理。前项搜索及扣押事项，准用刑事诉讼法之规定。宣读完毕。现在我们就进行处理国民党党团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
表决结果：出席96人，赞成31人，反对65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国民党党团修正动议条文不通过，不予采纳。现在继续处理第18条，请宣读审查会修正动议及再修正动议条文。审查会通过条文第18条，自本条例生效之日起，政党附随组织或其交付移转或登记于受托管理人之财产，禁止处分之。但有下列情形之一者，不在此限：一、实际缴纳之党费、个人、团体或盈利事业所谓之合法捐赠、竞选费用补助金及该三种收入之法定孳息；二、符合促转会锁定许可要件，并经促转会决议同意，前项禁止处分之财产为不动产时，促转会得嘱托地政登记机关登记之。前项第一款锁定情形，应于处分后3个月内制作清册报促转会备查。前项第二款之许可要件，由促转会另定之。关于第一项第一款之范围认定有争议或不符第一项第二款之决议者，得于收受决议通知后30日内向促转会申请复查。对于复查决定不符者，得于2个月内提起行政诉讼。政党附随组织或其受托管理人违反第一项规定之处分行为，不生效力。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18条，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持有政治档案，应通报促转会，经促转会审定者，应命移归为国家档案。前项通报得以书面或言辞向促转会表示，其以言辞为之者，促转会应作成记录。促转会得主动调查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持有政治档案之情形，并经审定后命移归为国家档案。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移归政治档案以原件为原则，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拒绝将促转会审定之政治档案移归为国家档案者，处新台币100万元以上500万元以下罚锾，并得按次连续处罚。政治档案之征集、汇整、保存、开放应用、研究及教育等事项，除本条例有规定外，另以法律定之。亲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18条删除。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18条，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持有政治档案者，应通报促转会，经促转会审定者，应命移归为国家档案。前项通报得以书面或言辞向促转会表示，其以言辞为之者，促转会应作成记录。促转会得主动调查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持有政治档案之情形，并经审定后命移归为国家档案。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移归政治档案以原件为原则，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拒绝将促转会审定之政治档案移归为国家档案者，处新台币100万元以上500万元下罚锾，并得按次连续处罚。政治档案之征集、汇整、保存、开放应用、研究及教育等事项，除本条例有规定外，另以法律定之。亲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18条删除。委员赖世葆等在修正动议第17条，政党附随组织或其交付移转或登记于受托管理人之财产，由本条例第7条第一项、第二项、第3项所列情事者，依政党及其附随组织不当取得财产处理条例规定处理之。时代力量党团在修正动议第18条，为协助促转会调查而提供相关档案文件资料者，促转会得免除其原依相关法令所负之保密责任。宣读完毕。首先，我们请林委员为招。审查会通过的这个18条的条文，主要是针对机关或团体所拥有的政治档案，如果不提供的话，会产生的处罚的相关的规定。那对针对这一点，其实我们是有疑虑的。现在所谓在威权时代所遗留下来的所有的政治档案，事实上
是非常的散乱的，可能散布到很多的机关、很多的团体，以及甚至很多的个人手上。当这些资料被认定为国家政治档案的时候，他就有义务要交还给国家。这样的处分常常会罗致个人或是团体莫须有的一些罪责，对于罚款也是一种责嘛。对于拥有这些资料的人或是机关来讲，第一个，他未必知道他所拥有的这些资料是所谓被认定为政治档案。比如说我个人其实也有一些收藏，关于以前威权时代的许多名人的手札或是书信，老实讲，我对里面的内容也不完全都了解每一篇的内容啦。那当这些手札书信被认定为政治档案，而被要求要交出的时候，如果我自己不知道而没有交出，我就要被罚，以这一条来被罚款，罚款的金额还相当的高。我觉得这一部分都还是要有所谓的司法保留，要经过比较严谨的程序，一方面来认定所谓的政治档案它的范围是在哪里，另外一方面对于故意隐匿或是不公开、不提供跟不知情的情况之下没有提供或是隐匿，这样子的行为是完全不一样的行为，但是在这一个条文里面我们并没有看到这样的分别。这样子的部分我们也认为很容易侵犯个人的隐私跟财产权。谢谢。谢谢林委员。下一位请李委员验秀。院长、各位同仁，大家晚安哦。这一个条例大概是我在整个处转当中的最后一次发言。从今天整天听下来到刚才结束为止，听到民进党委员批判的几段话，但是我很清楚的知道，如果院长跟所有民进党委员有机会上去朝野协商的话，都非常清楚，国民党在整个处转条例当中最大的两个争议点，只有包括我们处转的处理到底应该扩及哪些人、哪些时间点。另外一个最重要的就是说，我们到底要不要赋予行政权赋予有司法调查的权利，原则上大概就在这两点上。但是非常遗憾的是，我们讨论到现在还有同民进党的委员在模糊整件事情的焦点哦。那我现在回过头来从第十八条来去做讨论，除了刚才林维洲委员所提到的，包括这一条其实最主要就是未来把政治档案的部分转成国家的档案的部分，如果拒绝的话可以处以罚元。那这个条文必须要跟条文的第三条我们一起来看哦，包括这个政治档案的定义是政治档案由政府机关、政党跟附随组织以及党营机构所保管，与威权统治时期包括二二八事件、动员戡乱体制或戒严体制相关的档案或各类记录文件。这个部分其实并不是很明确的法律的明确的原则，也就是说疑似有政治档案的机构如果没有办法去判定哪些属于政治档案的话，那就有可能被处以罚元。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来说，以蒋中正的日记来说，他的日记 记载的时间点是从民国四年到六十一年，内容他可能记录他很多个人的生活，那中间有一部分如果他也做了一些政治议题的思路或包含一些角色上的处理，如果政党保有类似相关的个人日记资料，是不是也算作政治档案？这个部分
到底属于是个人的生活，或是与威权统治有没有关系？如果政党没有办法清楚的做判断，或者是附随组织没有办法做很清楚的判断的话，那在这个前提下，我们去做这样罚款，到底适不适宜？我个人是有很大的疑问。另外，这个部分还牵涉到说，这个条文还牵涉到未来的移转必须要用原件来去做，原件移转为作为原则。但是政治档案的移转目的在于公开的利用，如果它属于已公开，譬如说蒋中正的日记，它属于已公开的部分，到底这个原件要不要把它转成国家所有？我个人觉得还是有这个部分还是有相当的疑虑哦。那另外，我觉得第十八条跟第十九条其实应该并在一起来看。第十八条是讲说，如果拒绝交出是要罚款。第十九条，谢谢李委员。下一位，请吴委员致阳。好，不花园，谢谢您。下一位，请尤委员美女。啊。好，现在请王委员定宇。针对促转条例，我希望是本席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发言。我们在这里不断的听到国民党提到1895年日治时期慰安妇的事、原住民的事。对于慰安妇、对于原住民受到这样子不当的对待，我们都应该坚定的捍卫他们的权益跟尊严。但那是针对外来殖民政权的涉外事务，当然该处理。如果国民党的同仁不晓得转型正义的定义的话，不用听我说，也不用听不同的政党说，我们学学台湾的年轻人，找 Google 看看维基百科的第一句告诉你什么。转型正义是民主国家对过去独裁政府实施的违法和不正义行为的弥补，透过文化、透过历史、透过法律等等，它指的是自己的政府用国家机器在威权时期对人民身家性命财产的违法的迫害，跟针对外来的殖民的政权所施加的迫害，它是不一样的，都要处理，但不应该放在一起处理。而今天不断地提到这样的问题，到底是发言的国民党委员把两蒋时期的政权定义为外来殖民的不当政权，那本席乐于接受；或仅仅是扯到用日治时期那些该处理的问题来掩饰一个真实的态度，根本就反对转型正义。转型正义里面处理了威权时期受迫害的人，每一个被国家机器用不当的手法侵害身家性命财产的人，当然包括这块土地上每一位原住民、不同的族群，只要在威权时期独裁政权用的非法的手段迫害了他，任何人都应该得到弥补。这是转型正义最基本的认知。所以我们今天一起来推动这一个法案，我们希望面对威权时期，也许我们都不在那个时期过，也许有些政党继承的那个时期不当的政党，但我们都是这个新时代的人，我们一起来把威权时期受害的人真相找出来，把社会弥补出来，不要再用一些似是而非的话语，好像不处理那一个，这个转型正义就是假的。没有人说涉外的事物不应该处理，所以今天是一个重要的日子，拖了太久，拖得越久，对一些受害者，他面对最起码的弥补，也许就没有时间了；拖得越久，社会弥合的机会就越小。我们一起把促转条例完成，让我们台湾社会面对一个新的时局。谢谢王委员。下一位，请尤委员美女。
主席，各位同仁，刚刚林维洲委员所提到的担心说第十八条所规定的人民不知道他是不是属于政治档案而被罚，事实上第十八条所规定的是政党附随组织或是党营机构，你持有政治档案，那你有通报的义务。那同时呢，也规定促转会他有这个来审定的义务，那同时呢，审定之后认为你是政治档案，就应该归国家。那如果应该归国家，你拒绝把这个档案呢交出来，当然你应该就被罚，所以也不会有刚刚这个国民党委员所担心的就是他并不知道是政治档案而被受到严重处罚的情况。那为什么这一条要这样规定？因为我们知道说转型正义它其实是一个整体的社会民主工程，因此呢，政治档案是这样的一个民主社会民主工程里面最重要的基础，因为要厘清所有的个案的真相，了解威权体制所造成的人权的迫害或是扭曲，甚至呢要去处置威权体制之下的加害者或是参加者，那不管是哪一个层次的转型正义的工作，都必须要靠着这些的所谓的政治档案的一个整理、分析跟研究，那才有办法来进行。因此，从促进转型正义的角度来看，政治档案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基石。那在去年三月曾经发生陷阱取走这些政治案件的相关的这些事件，那大家也记忆犹新。所以这显示政治档案的收集、保存跟管理的重要性。那令人忧心的，现在的这些政治档案散落在各处，甚至可能散落在这些不能够说的秘密，深藏在各种机关之间。所以呢，在这里我们要把这些的政治档案呢，必须要有通报的义务，必须要呢，如果是被认定是国家的政治档案，就应该要归国有。那至于政治档案呢，因为在以前里面可能也牵涉到一些私人的秘密，所以呢，政治档案必须要去兼顾隐私权以及呢这种所谓的资讯的公开，这两个之间的平衡到底应该怎么做？所以在本条呢特别规定说，政治档案的征集、汇集、保存、开放跟应用，还有研究及教育事项呢，应该要另外以法律定之。那我们也希望说，透过这一条的一个规定呢，让我们的政治档案能够真正的办起所谓的转型正义的基石，撑起这转型正义的社会民主的工程。谢谢。谢谢游委员。所有登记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报告院会，时代力量党团撤回第十八条之再修正动议条文，所以就不再处理。我们现在要进行处理：一、再修正动议；二、修正动议；三、审查会之顺序进行表决。依序进行表决后，如果其中有任何一案通过，即不再处理其他案。现在表决亲民党党团再修正动议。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100人，赞成35人，反对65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
亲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不通过，现在表决委员赖世宝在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96人，赞成31人，反对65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委员赖世宝等在修正动议条文不通过。现在表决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104人，赞成69人，反对35人，弃权0人。赞成者多数。奏以下宣告：第18条照民进党党团再修正动议条文通过。现在继续进行第19条，请宣读审查会修正动议及再修正动议条文。审查会通过条文第19条，毁弃、损坏或隐匿由政府各级机关购政党附随组织及行政院所设财团法人228事件纪念基金会所保管之政治档案或致令不堪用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政党或其附随组织之代表人、代理人、受雇人或受托管理人违反前条第一项规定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前二项之未遂犯罚之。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19条，毁弃、损坏或隐匿由政府机关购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所保管之政治档案或致令不堪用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前项之未遂犯罚之。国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19条，故意毁弃、损坏或隐匿由政府各级机关购政党附随组织所保管之政治档案或致令不堪用，造成对特定事项之调查无法完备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前项之未遂犯罚之。亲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18条，毁弃、损坏或隐匿保管之政治档案或致令不堪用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前项之未遂犯罚之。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19条，明知为由政府机关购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所保管之政治档案，以毁弃、损坏、隐匿之方式或致令不堪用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前项之未遂犯罚之。
亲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十九条，毁弃、损坏或隐匿保管之政治档案或致令不堪用者，处5年下有期徒刑，前项之未遂犯罚之。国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十九条，毁弃、损坏或隐匿由政府各级机关购政党附随组织及行政院所设参选法人228事件纪念基金会所保管之政治档案或致令不堪用者，处新台币3万元以上30万元以下罚锾。政党或其附随组织之代表人、代理人、受雇人或受托管理人违反前条第一项规定者，处新台币3万元以上30万元以下罚锾。宣读完毕。首先，我们请蔡委员议语。主席，各位同仁，在讨论促进转型正义条例草案第十九条，那我们必须正视一个事实。就是台湾讲的转型正义这么久，我们从补偿到赔偿的被害者，政府也好多次道了歉，现在也有在处理这个不当党产的问题，但是我们这个每一次的处理基本上都只能是算擦边球，都没有指导到整个问题的一个核心，就是转型正义要处理的就是当代威权的时期，你用政府统治的力量对人民做出不当的侵害，所以必须你要找出加害者，你加害者必须对于这些被害者必须要有所负责，所以整个促进转型正义的关键就在于政治档案的一个厘清，如果你没有找到这样相关的政治档案，你永远没有办法真正让当时候的加害者他的所作所为公诸于世，这个也是我们在促进转型正义条例中第14条到第16条仿照德国在处理转型正义的时候赋予行政机关必要的调查权以及必要的搜索权，但是大家要知道在赋予他这样的权利的时候，我们有所节制的都是在司法机关的一个节制，我们在第十九条我们规定的，如果你是毁弃、损坏、隐匿由政府机关 的所掌管的政治档案，你在明知的情况之下你还去毁弃这样的一个政治档案，明明知道它是政治档案你还要去毁弃它，在这个部分我们可以5年以下的有期徒刑，可以5年以下的有期徒刑，它就是在于说刑法138条，你去毁损公文书的时候，你也是5年以下的有期徒刑。所以我们在政治档案在它的认列中，它比一般的私有的文件，就是在刑法352条毁损罪的是2年以下，在138条所规定的是5年以下，把政治档案。他的认为他这个文书的价值就等同公文书，并没有说到比较重，当然要进入到19条的处罚，他还是要经过整部刑事诉讼法的检验，也就是他必须要有检察官的侦查、检察官的起诉到最后法院的一个判决，所以他还是回归到了整个刑事诉讼法的一个架构里面，这个不会像过去国民党用警种的时代。谢谢蔡委员，下一位请管委员碧林。主席，各位同仁，大家好。面对历史，追求真相需要勇气，不只是曾经是加害者及其继承者可能会逃避。整个时代沉默的人们也可能选择逃避，因为他们可能面对自己的价值崩解、自己的偶像破灭，或者面对自己过去曾经的冷漠或曾经对独裁的喝彩
而认知失调，但是为了历史的悲剧不能重演，也为了对受害者能够让他们获得平反与赔偿，我们不能软弱，也请国民党不要抗拒。第十九条处理的是政治档案，如果明知为政治档案而毁损或隐匿者，要受5年以下有期徒刑之追索。为什么？因为政治档案需要严加保护，因为转型正义的基础就是在档案，因为历史可以有很多的诠释，可是却只有一个真相，而历史的真相就是由政治档案所编织而成。如果我们要面对历史，要面对真相，政治档案的重要性是绝对是最重要的。我们今天听到的国民党都从政治斗争的角度来看促转条例，本席在这里举一个例子，这不是政治斗争，这是人权，这是人道，这是悲悯。你们的支持者，一个眷村的子弟，是孙立人的部属，叫做田世凡中校，他曾经参加过我们重要的仁安羌战役，曾经受英国政府颁发勋章，可是因为他是孙立人的部属，受到株连，被判匪谍，被判外患罪8年。就在我们白色恐怖的转型条例通过了以后，在1998年他们开始奔走，要为自己的父亲平反的时候，田家的子弟发现他们没有判决书，他们找不到任何判决的资料来证明自己的爸爸曾经不当地被审判为匪谍。当他们奔走了15年就要放弃，就已经绝望，而我们白色恐怖的条例也将要落日的时候，在我的手中，我替他们平反了一个60几年的冤案。他们奔走了15年，靠2张纸平反了他们。一张是在我们国家档案管理局里面找到的，民国39年国防部呈报给蒋中正的国防部清查妨碍军机名单，证明了他确实被判妨碍军机的外患罪。另外一张是民国41年被销毁的军监调服劳役的名单，也证明他曾经服劳役做老师。因为这个样子平反了一个冤案，这就是。谢谢关委员。下一位，请周委员春米。布花园。下一位，请会委员洪泰。好，布花园。下一位，请陈委员宜民。主席，各位委员，大家晚安。第十九条的法则规定，这个第2、第3、第4项的法则规定了故意未遂、过失移转不当党产者的刑罚。第一项，毁弃、损害或隐匿依本条例应予保存之文书、图画、物品或致令不堪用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第二项，政党或其附随组织之代表人、代理人、受雇人或受托委托人违反前项的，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从最不通人情的刑法学的这角度来论，本条所要保护的法理是什么？恐怕党产会与促转会都说不清楚。部分威权时期的档案都还带有着国家权力的性质，对于国家权力未来运作上会有影响，包含国家如何负责、如何矫正过去的错误，所以应该可以类比于刑法第138条毁损公文书罪，刑度也一样是5年以下。但是第19条2项以下，本席却想不到任何可以类比的法益，大概只有侵占罪或是公务侵占罪长的罪像，而且过失犯处罚的规定也跟财产犯罪没有什么相似性。撇除过失处罚的规定，这条处罚规定的意思大概是说，
不当党产就是一种特殊的侵占罪，这种侵占罪可以无视追诉的时效，无视所有权的刑事认定，进而用促转会创造出一个推定的所有权，并且用特别的刑法禁止任何人去动它。这样的条文在刑法上可能很难自圆其说，而且也有违宪之余。总而言之，运用刑法作为手段侵害目前架构已真完善的刑法与宪法，是否符合是一个合适的方式？难道行政禁令、民事的追索还不足以解决问题吗？刑法是国家最完整、赤裸裸的权利，是否要如此的轻易的使用？这部分应回归单纯行政法，以符合法治的精神，还请民进党的委员回头是岸，三思。谢谢。谢谢陈委员。下一位，请林委员为招。主席、各位委员，条文十九条主要是针对政府机关、机构或政党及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所保管之政治档案，如果加以毁弃、损坏、隐匿之方式，致不堪用者，处五年以下有期徒刑，处的徒刑五年以下不可谓不重。那另外这一个条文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处徒刑其实只能对自然人处徒刑。那条文里面所说到的这一些都是法人，包括政府机关、政党、附随组织、党营机构，所以落实下来，其实处分的人变成是这些机构该保管所谓政治档案的那一些工作人员，才会被处罚到五年以下的有期徒刑。对于这样的处分，我们认为更应该要谨慎。这一些可能是受雇人，他不可能是原来所有资讯的这些资料的拥有者，他可能是管理人，也不是当时的资料拥有人，也不是当时的加害人自己保有这些资料，因为你处分的是关于机构，但是却是徒刑，所以我们认为在这一点方面一定要非常的谨慎，做好法律的保留。谢谢。谢谢林委员。所有登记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现在要进行处理。我们一再修正动议，二修正动议，三审查会之顺序进行表决。依序进行表决后，如果其中有任何一案通过，即不再处理其他案。现在表决国民党党团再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98人，
赞成33人，反对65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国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不通过。现在表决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100人，赞成66人，反对34人，弃权0人。赞成者多数。做以下宣告：第19条，照民进党党团再修正动议条文通过。现在继续进行第20条，请宣读审查会修正动议。即再修正动议条文。审查会通过条文第20条，对于促转会之处分不服者，依第18条第3项所定之程序提起救济。民进党党团修正动议第20条，对于促转会之处分不服者，得于收受处分书后30日内向促转会申请复查；对于复查决定不服者，得于收受决定书后2个月内提起行政诉讼。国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20条，对于促转会之处分不服者，得于收受处分书后30日内向促转会申请复查；对于复查决定不服者，得于2个月内提起行政诉讼。亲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19条，对于促转会之处分不服者，得于收受处分书后30日内向促转会申请复查；对于复查决定不服者，得于2个月内提起行政诉讼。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20条，对于促转会之行政处分不服者，得于收受处分书后30日内向促转会申请复查；对于复查决定不服者，得于收受决定书后2个月内提起行政诉讼。亲民党党团在修正动议第20条，对于促转会之处分不服者，得于收受处分书后30日内向促转会申请复查；对于复查决定不服者，得于2个月内提起行政诉讼。委员赖世葆等在修正动议第18条，对于促改会之处分不服者，得于2个月内提起行政诉讼。宣读完毕。首先，我们请高金委员素梅发言。好，不发言，谢谢您。再来，我们请陈委员移民。院长、各位委员，第20条的条文内容为对于促转会之处分不服者，依第18条第3项所定之程序提起救济。简单的说，促转条例这个特别法，先是侵害部分刑法又违宪，现在又严重与行政法不符。如果受害者认为不法，寻求行政救济的途径，要先向促转会本身申请复查，复查决定不服，才能提起行政诉讼，不仅旷日费时，且难免官官相护，将使受害者要讨回公道难上加难。由于申请复查不是向原处分机关的上级机关，而是向原处分的机关，将无法令人期待原处分机关自我否定，复查恐怕不会有效果。
该条规定类似党产条例的第九条，授权政党不服处分时，依法先行提请复查，再向法院提起行政诉讼。但是从党产会的实务运作看起来，党产会无视复查、行政诉讼，持续冻结政党的财产，可见此条救济程序条文毫无实质的意义。第一，党产会冻结了国民党资金8亿余元的行政处分，国民党陆续提出行政诉讼，党产会四度的败诉，但是党产会屡次于法官判决后对同一标的再次作出冻结处分，等于是行政权凌驾司法权，视法律于无物。第二，国民党针对党产会做出的禁止处分财产的决定，国民党主张财产是支付党工薪水的必要支出，向党产会提出复查，但党产会却提出行政处分的救济程序应循诉愿而非复查，而将全案移请行政院诉愿审议委员会，但是诉愿会又认为国民党应先以复查提出救济，又丢回党产会，党产会认定国民党救济程序错误，予以驳回。综合上述两点，可以发现党产条例目前规范的复查规定根本被党产会完全架空，不但党产会可以再三无视法院的判定禁止国民党处分的财产，甚至对国民党提出复查还可以用奥驳来驳回，不予受理。未来促转会极有可能如法炮制，使国民党权益受损而难以伸张，显见促转会条例并无正义，只是沦为执政党打击一己的工具而已。以上，谢谢。谢谢陈委员。下一位请廖委员郭栋。好，谢谢您不发言。最后一位请刘委员赵豪。好，不发言。所有登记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现在进行处理。我们一在修正动议，二修正动议，三审查会之顺序进行表决。依序进行表决后，如果其中有任何一案通过，即不再处理其他案。现在表决委员赖世宝等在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表决结果：出席96人，赞成31人，反对64人，弃权1人。赞成者少数，委员赖世宝等在修正动议条文不通过。现在表决民进党党团在修正动议条文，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李委员昆泽声明，对刚才之表决与民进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
表决结果，出席103人，赞成69人，反对34人，弃权0人，赞成者多数。做以下宣告：第20条照民进党党团再修正动议条文通过。现在进行第21条，请宣读审查会修正动议及再修正动议条文。审查会通过条文第21条，本条例自公布日施行。亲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20条，本条例自公布日施行。委员赖世葆等再修正动议第19条，本条例自公布日施行。宣读完毕。发言会，本条文没有委员登记发言。委员赖世葆等在修正动议第19条、亲民党党团修正动议第20条条文内容与审查会第21条条文内容一样，因为前面第19条、第20条条文已经通过。另外，审查会第21条条文在协商的时候，各党团均无异议，所以本条文我们就以审查会的条文来进行处理。请问院会，第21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有无异议？无异议，做以下宣告：第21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陈委员移民声明对刚才之表决与国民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全案经过二读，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请问院会有异？有异？好，无异？有异？好，有异，我们就进行处理。那么，针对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现在有院会有异议，我们就进行处理。那么，针对继续进行三读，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记名表决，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100人，赞成69人，反对31人，弃权0人，赞成者多数。做以下宣告：本案继续进行三读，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促进转型正义条例第一条，为促进转型正义及落实自由民主宪政秩序，特制定本条例。威权统治时期违反自由民主宪政秩序之不法行为与结果，其转型正义相关处理事宜，依本条例规划推动之。本条例未规定者，适用其他相关法律之规定。
第二条，本条例主管机关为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以下简称促转会，不受中央行政机关组织基准法第五条第三项、第三十二条、第三十六条及行政院组织法第九条规定之限制。促转会隶属于行政院，为二级独立机关，除政党及其附随组织不当取得财产处理条例另有规定外，依本条例第四条至第七条规定，规划推动下列事项：一、开放政治档案；二、清除威权象征，保存不义遗址；三、平复司法不法，还原历史真相，并促进社会和解；四、不当党产之处理及运用；五、其他转型正义事项。第三条，本条例用语定义如下：一、威权统治时期，指自中华民国34年8月15日起至81年11月6日止之时期；二、政治档案，指由政府机关构成党附随组织及党营机构所保管于威权统治时期与228事件、动员戡乱体制、戒严体制相关之档案或各类记录及文件，以裁撤机关构之档案亦适用之。三、政党，指依据政党及其附随组织不当取得财产处理条例第四条第一款所称者。四、附随组织，指依据政党及其附随组织不当取得财产处理条例第四条第二款所称者。五、党营机构，指独立存在但现由政党实质控制其人事、财务或业务经营之法人团体或机构。六、政府机关构，指中央地方各级机关、行政法人及受政府机关委托行使公权力之个人、法人或团体及各级机关设立之实事业、研究、文教、医疗等机构、财团法人或公营事业机构。第四条，威权统治时期违反自由民主宪政秩序而搜集、制作或建立之政治档案相关资料，应予征集、汇整、保存，并兼顾档案当事人之隐私权与资讯自由及转型正义研究与民主法治及人权教育之需要，区分区别类型开放应用。为完整回复威权统治时期相关历史事实，并促进社会和解，促转会应主动进行专项调查，依本条所征集之档案资料，邀集各相关当事人陈述意见，以还原人权受迫害之历程，并厘清压迫体制加害者及参与者责任。促转会应基于相关陈述、调查结果及档案资料，撰写调查报告，并规划人事清查处置及相关救济程序、真相调查之执行程序及步骤，由促转会另以办法定之。第五条，为确立自由民主宪政秩序，否定威权统治之合法性及汲取侵害人权事件之历史教训，出现于公共建筑或场所之纪念、缅怀威权统治者之象征，应予移除、改名或以其他方式处置之。威权统治时期统治者大规模侵害人权事件之发生地，应予保存或重建，并规划为历史遗址。第六条，威权统治时期违反自由民主宪政秩序，侵害公平审判原则所追诉或审判之刑事案件，应予重新调查，不适用国家安全法第九条规定，借以平复司法不法，彰显司法正义，导正法治及人权教育，并促进社会和解。前项之平复司法不法，得以识别加害者，并追究其责任，回复并赔偿被害者或其家属之名誉及权利损害，及还原并公布司法不法事件之历史真相等方式为之。下列案件如基于同一原因事实而受有罪判决者，该有罪判决即其刑、保安处分及没收之宣告，于本法施行之日均视为撤销并公告之。一、依228事件处理及赔偿条例、戒严时期不当叛乱及匪谍审判案件补偿条例与戒严时期人民受损权利回复条例之规定而获得赔偿补偿或回复受损权利之受难者；二、前款以外之案件，经促转会议职权或依当事人之申请，认属依本法应予平复司法不法之刑事有罪判决者。
依第三项规定，撤销之有罪判决前科记录，应涂销之。第三项第二款之申请人，对于促转会驳回申请之处分不服者，自送达驳回处分后十日内，得以第一项之事由就该刑事有罪判决，向高等法院及其分院设立之专庭提起上诉。被告死亡者，刑事诉讼法有关被告不到庭不能进行审判及第303条第五款之规定，于前项规定不适用之。高等法院及其分院设立专庭审理第五项之案件，其组织及相关办法由司法院定之。第七条，为落实自由民主宪政秩序，促成政党公平竞争，自中华民国34年8月15日起取得之不当党产，除可明确认定其原属之所有权人或其继承人外，应移转为国家所有，并由中央成立特种基金，作为推动转型正义、人权教育、长期照顾、社会福利政策及转型正义相关文化事务之用。不当取得财产之调查、返还、追征权利恢复及其他相关事项，由不当党产处理委员会依政党及其附随组织不当取得财产处理条例为之。第八条，促转会至委员九人，由行政院长提名，经立法院同意后任命之。行政院长为提名时，应指定一人为主任委员，一人为副主任委员，主任委员、副主任委员及其他委员三人为专任，其余四人为兼任。但全体委员中，同一政党之人数不得逾三人，同一性别之人数不得少于三人，立法委员及监察委员不得兼任促转会委员。促转会主任委员特任，对外代表促转会副主任委员职务比照前任第十四职等，其余专任委员职务比照前任第十三职等。委员任期至促转会依第十一条第二项解散为止，但行政院长依第十一条第一项规定延长促转会任务期间时，得依第一项程序更换主任委员、副主任委员或其他专兼任委员。委员有下列情形之一者，得由行政院院长予以免除或解除其职务：一、死亡或因罹患疾病致不能执行职务；二、辞职；三、受监护或辅助宣告尚未撤销；四、违法废弛职务或其他失职行为；五、因刑事案件受羁押或经起诉。委员因故出缺者，依第一项程序补齐。第九条，促转会设四任务小组，分别研究规划及推动第二条第二项各款所列事项，由副主任委员及其他专任委员三人担任召集人，兼任委员四人，并分别以每小组一人之方式加入协助处理相关事务。前项任务小组得个别聘请无给职顾问二人至三人，一年一聘。第十条，促转会得指派借调或聘雇适当人员兼充研究或办事人员，前项借调人员行政机关不得拒绝，促转会所需相关经费由行政院预算之应。第十一条，促转会应于二年内就第二条第二项所列事项，以书面向行政院长提出含完整调查报告、规划方案及具体实施步骤在内之任务总结报告，有制定或修正法律及命令之必要者，并同时提出相关草案，其于二年内未能完成者，得报请行政院长延长之，每次以一年为限。促转会于完成前项任务后解散，由行政院长公布任务总结报告。在第一项期间内，促转会每半年应以书面向行政院长提出任务进度报告，其就第二条第二项事项所为之规划以具体可行者，并得随时以书面提请行政院长，召集各相关机关构依规划结果办理。第十二条，促转会应依据法律独立行使职权，促转会委员应超出党派以外，依法独立行使职权，于任职期间不得参加政党活动。第十三条，促转会之决议应经过半数委员之出席及出席委员过半数之同意行之，促转会依第十一条第一项及第三项规定向行政院长提出之书面报告，其定稿应经全体委员过半数同意通过。促转会委员对前项报告得加注不同意见或协同意见。第十四条，促转会未完成第十一条第一项及第三项之任务，得以下列行为调查相关事项：一、通知有关机关或团体、事业或个人到场陈述事实经过或陈述意见；二、要求有关机关或团体、事业或个人提出档案册籍文件及其他必要之资料或证物，但审判中案件资料之调阅应经系属法院之同意；
三、派员前往有关机关、构团体、事业或个人之办公处所、事务所、营业所或其他场所为必要之调查或勘验；四、委托鉴定与委托研究；五、委托其他机关构办理特定案件或事项；六、其他必要之调查行为，各机关接受前项第五款之委托后应即办理，并以书面答复办理结果。促转会调查人员依法执行职务时，应出示相关证明文件，其未出示者，受调查者得拒绝之。其他关于本条例锁定调查之相关事项，由促转会另以调查程序办法定之。第十五条，促转会调查人员得于必要时临时封存有关资料或证物，或悉续留置其全部或一部。封存、悉续或留置属于中央或地方机关构持有之资料或证物者，应经主管长官允许，但主管长官属经证明确有妨害重大国家利益，并于七日内取得行政法院甲属分裁定同意者外，不得拒绝。悉续之资料或证物，原持有之机关构应交盖图章，并由调查人员发给收据。第十六条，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机关构团体事业或有关人员，无正当理由不得规避拒绝或妨碍调查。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除有刑事诉讼法第181条规定得拒绝证言之事实外，应据其所知如实为完全陈述，并提供相关资料，不得隐匿或虚伪陈述。促转会对于依本条例规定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任有保护及豁免其刑责之必要者，全用证人保护法关于证人保护及豁免刑责之规定。该等人员为公务人员者，得决议免除其相关之行政责任。依本条例接受调查之有关人员，提供促转会因其职务或业务所知悉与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之相关资料者，不受其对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所负保密义务之拘束，免除其因提供该等资料之法律责任。促转会依本条例规定进行之调查，涉及个人资料保护法锁定个人资料之使用者，视为符合该法第十六条第二款及第二十条第一项第二款锁定之增进公共利益所必要之事由。违反第一项规定者，处新台币100,000元以上50,000元以下罚款，并得按次连续处罚。第十七条，促转会调查人员必要时，得知会当地政府或其他有关机关构予以协助。第十八条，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持有政治档案者，应通报促转会，经促转会审定者，应命移归为国家档案。前项通报得以书面或言辞向促转会表示，其以言辞为之者，促转会应作成记录。促转会得主动调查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持有政治档案之情形，并经审定后命移归为国家档案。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移归政治档案以原件为原则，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拒绝将促转会审定之政治档案移归为国家档案者，处新台币100,000元以上500,000元以下罚款，并得按次连续处罚。政治档案之征集、会诊、保存、开放引用、研究及教育等事项，除本条例有规定外，另以法律定之。第十九条，明知为由政府机关构政党附随组织或党营机构所保管之政治档案，以毁弃、损坏、隐匿之方式或致力不堪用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前项之未遂犯罚之。第二十条，对于促转会之行政处分不服者，得于收受处分书后30日内向促转会申请复查；对于复查决定不服者，得于收受决定书后2个月内提起行政诉讼。第二十一条，本条例自公布日施行。宣读完毕。报案会三读条文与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无文字修正？好，无文字修正。报案会好，现有文字修正。第六条第四项之文字应修正为依前项规定。
做这样的文字修正，请问院会有异？第六条第四项之文字，你们看一下第六条第四项，应修正为依前项规定，这个不应该不影响内容。看一下，各位可以看一下第六条第四项之文字，应修正为依前项规定。对。对，有没有异议？就是照这样的文字修正，请问院会有异议？用前项，法制用语是用前项，对，对了，所以用前项，就是依前项规定，没有错了。好，那如果院会无异议，我们就做这样的文字修正。报告院会。现在有民进党党团依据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十一条规定，提请将全案互表决，现在进行全案之表决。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104人，赞成69人，反对35人，弃权0人。赞成者多数。全案表决通过，做以下决议：促进转型正义条例草案修正通过。报告院会。本院委员柯建铭等人针对本次会议三读之促进转型正义条例提出复议，并请院会随即表决处理。现在来进行处理本件复议案进行表决。针对委员柯建铭等人所提复议案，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83人，赞成15人，反对65人，弃权3人。
赞成者少数。做以下决议：委员柯建铭等人手提复议案不通过。现在继续处理党团手提附带决议。时代力量党团附带决议共三项，请议事人员宣读时代力量党团附带决议第一项之内容，请宣读。附带决议：台湾近代经历各政权统治，原住民族土地文化与汉语言等集体权利尽受掠夺与压迫，个人基本权利亦受到严重侵害，急需还原历史真相并恢复相关权利，提供社会和解之契机。然本次制定促进转型正义条例，仅处理威权统治时期1945年以后转型正义事项，却忽略此前台湾原住民族受到不同统治者与外来族群迫害之事实。咨询本院相关委员会召集委员尽速排审《原住民族历史正义与权》全力回复法案，以及早完成立法，全面落实转型正义工程。宣读完毕。请问院会针对时代力量党团附带决议第一项有异议？有异议，我们就进行处理。针对本项附带决议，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89人，赞成24人，反对62人，弃权3人，赞成者少数。时代力量党团手提附带决议第一项不通过。现在请议事人员宣读时代力量党团手提附带决议第二项。为使转型正义条例中关键之调查工作得以顺利进行，行政院应于立法院第9届第5会期开始前，将政治档案法草案送抵立院进行审议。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时代力量党团手提附带决议第二项有异议？有异议，我们就进行处理。针对本项附带决议进行表决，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99人，赞成5人，反对65人，弃权29人，赞成者少数。时代力量党团手提附带决议不通过。
现在进行时代力量党团所提附带决议第三项，请议事人员宣读。有鉴于台湾自1992年成立台籍慰安妇专案小组，持续关注慰安妇议题已有20多年，并于2016年1月5日由外交部主持召开第一次跨部会慰安妇专案工作小组会议，并达成要求日本政府正式道歉、符合人道正义的赔偿、生活照顾及尊严恢复等4项共识，为当事人阿嬷们年事渐长，行政部门与日方协商之进度缓慢，原要求行政部门应协助相关团体提供当事人阿嬷生活照顾，并推动台日协商平台积极运作，完成日本政府正式道歉及赔偿等4项之启程规划，是否有当？敬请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时代力量党团所提附带决议第3项有异？好，有异就进行处理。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记名表决，时间1分钟。表决结果，出席101人，赞成20人，反对65人，弃权16人，赞成者少数。时代力量党团所提附带决议不通过。现在继续处理国民党党团附带决议1项。请议事人员宣读国民党党团所提附带决议之内容。总统府业已设置原住民族历史正义与转型正义委员会，设立宗旨为实践原住民族转型正义，主要任务包含揭露历来因外来政权或移民导致原住民族权利受侵害剥夺之历史真相，对原住民族受侵害之权利规划回复或赔偿措施，检视对原住民族造成歧视或违反原住民族基本法之法律与政策，积极落实联合国原住民族权利宣言与各项相关之国际人权公约等，1994年制定之原住民族基本法第21条后明定，有关原住民族土地或部落及其周边一定范围内之共有土地之划设、自商及取得原住民族或部落之同意或参与方式、受限制所生损失之补偿办法，由中央原住民族主管机关另定之。为解决现在只能划设公有地、维护传统领域的私有地部分，主管机关应定原住民族土地及海域法草案来处理，但至今主管机关尚未提出政府对于原住民族历史正义转型正义之作为，除需于法制上允许原住民族自治，并检视原住民族于历史上所拥有之土地权利，将治理过程借由不正当手段自原住民族身上掠夺而来之土地返还给原住民族，这才是原住民族所要的历史正义转型正义。原住民族土地于各统治时期中遭夺取手段及流失之经过，中央研究院已有大量研究，但促进转型正义条例仍将1945年8月15日以前之原住民族转型正义事项排除。未来要处理上开问题，即可能又会陷入原住民族基本法立法后各行政机关的推诿卸责困境中。为避免原住民族转型正义事项被排除导致原住民族权益受损，应于促转条例架构下积极推动原住民族促转工作，并于本条例通过后2年内制定专法，以保障原住民族原有之权益。宣读完毕。请问院会针对国民党党团所提附带决议有异？好，有异我们就进行处理。针对本项附带决议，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记名表决，时间1分钟。
表决结果。出席99人，赞成36人，反对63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国民党党团手提附带决议不通过。现在继续处理民进党党团手提附带决议共3项，请议事人员宣读民进党党团附带决议第1项之内容。有鉴于台湾自1992年成立台籍慰安妇专案小组，持续关注慰安妇议题已有20多年，并于2016年1月5日由外交部主持召开第一次跨部会慰安妇专案工作小组会议，并达成要求日本政府正式道歉、符合人道正义的赔偿、生活照顾及尊严恢复等4项共识，为当事人阿嬷们年事渐长，原要求行政部门应继续协助相关团体提供当事人阿嬷生活照顾，并推动台日协商平台积极运作，促使日本政府正式道歉及赔偿等4项。宣读完毕。请问院会针对民进党党团所提附带决议第1项之内容有异？有异？无异？我们就照案通过，继续处理民进党党团手提附带决议第2项，请宣读第2项之内容。为使促进转型正义条例中关键之调查工作得以顺利进行，行政院应尽速将政治档案法草案函送立法院审议。宣读完毕。请问院会针对民进党党团手提附带决议第2项有异？好，无异，我们就照案通过。现在处理民进党党团所提附带决议第3项，请宣读第3项之内容。针对原住民族历史正义与权利恢复法案，依委员会中心主义，尊重委员会召集委员之排案权。宣读完毕。针对民进党党团所提附带决议第3项，请问院会有异？无异，我们就照案通过。本案完成立法程序之后，由委员登记发言。现在我们首先请由委员美女发言，时间为2分钟。主席和我们所有的同仁，首先呢，要谢谢各位，让促进转型正义条例能够在解严30年的今天，让它三读通过。这象征着我们大家愿意诚实的面对伤害人民的掌权者，面对受到伤害的同胞，以及面对创伤的历史真相。那希望这些过去的不公不义不再发生，进而能够凝聚社会，让社会的民主能够有坚实的基础。转型正义只是台湾呢未尽之业，那因为未尽呢，所以社会处于一个遗忘跟无知。那我们可能知道有许多的人们的姓名，但是我们不知道他的具体作为。那今天呢，三读通过的促进转型正义的条例里面呢，规定了在行政院下设置独立的2级的独立机关的促转会，那来负责整个规划跟推动政治开放、政治档案的开放、清楚不易的遗址以及平复司法。那我们希望说，在解严30年的今天，那这个转型正义能够起步。那我们也期待说，这是一个整体的社会的民主工程，我们必须要回到整个社会的脉络里面，面对我们应该如何处理的问题。所以呢，提出适合我们社会的整体的而且全面的转型正义的处理的模式。那其实呢，我们台湾已经累积了数千本的书籍跟学术论著，那甚至呢，民间团体也出了一个记忆遗忘的斗争台湾转型正义的阶段报告。那我们期待这一次的转型正义能够让台湾在迈入30年的台湾的民主能够更勇敢的面对过去，走向不惑之年。那再一次的谢谢各位，促进转型正义是台湾在威权体制之下
在解严之后的一个里程碑，让我们今天是一个起步，让我们大家共同面对。谢谢。谢谢尤委员。下一位，请吴委员施瑶。各位同仁，大家辛苦了。促进转型正义条例是台湾迈向人权国家、实践公平正义的最后一里路，但同时它更是启动台湾的和解共生的第一里路。台湾威权体制历经解严、解除暴禁、党禁、七次修宪、六次总统直选、三次政党轮替，整个民主的转型已经成熟稳固，但唯有转型正义这一项长期以来一直是台湾民主化过程当中的未尽之业，是政治改革的遗珠。今天促转条例顺利立法完成，是继新国会在第一会期通过不当党产处理条例以及上周通过国家人权博物馆设置条例之后第三部重要的人权进步法案。感谢本院所有协助协商审议以及具备进步理念的同仁们，建构出更完备的法治基础，回应社会的期待。但也非常遗憾，在促转条例的公共讨论过程当中，我们还是一再看到在野党将神圣的转型正义不断的污名化、妖魔化，突然葬送了社会和解共生的宝贵机会。而这些社会将会公平，而历史将会评价。转型正义是一个框架性的立法，未来在进行调查、司法追究以及还原真相的过程，仍有其他的立法配套需要进行，这是新国会的历史任务、时代使命。最后一块政治改革的拼图已经拼上，今天开始，相信过去的历史不再是台湾分裂的祸因，而是宽容包解、宽容宽恕包容、和解共生的开始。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吴委员。下一位，请姚委员文字。姚委员文字，姚委员文字，好，不在场。下一位，请林委员长左。各位咱立法院的同志，也還有所有的媒體朋友，也有關心轉型正義的朋友，大家好。今日轉型正義條例在國會通過，為1987年改嚴了後，到今日竟然行了30年。30年來，有偌濟受難者前輩佮家屬看袂到真相，抱著遺憾離開人間。煞嘛有足濟加害者，猶原佇咧政府部門、司法機構、教育單位、公家的媒體發揮伊的影響力，甚至公營來退休，也還有遐完全違背民主價值的獨裁者的傷，世界攏也閣看得到。台灣雖然已經是一個民主的社會，所以一直甲獨裁威權的這個模型啊有大數。今仔日國會完成促進轉型正義條例。台湾开始用较完整的规格来进行转型正义，独裁政权压迫人民的资料要完整来公开，违宪时期受到司法压迫的受害者会当要求再审，判决会当撤销。我毋忘遮个会当予受害者的前辈佮家属会当受到小块的安慰。违宪独裁的上顶的遗毒。迫害人权的不义的遗址要保留，予子孙会当更改。可惜的是，上尾通过的版本无时代力量几项重要的修正动议，包括 lustration 工程，也阁有嘛无针对特定的组织佮个人，配合中华民国政府接收日本财产的时阵霸占国产的即个调查佮处理，这真可惜。
也不过台湾转型正义的工程，不是靠一个条例就会当完工。我相信今日只是一个重要的一步。过来，正。多谢，谢谢林委员。下一位，请 Grass 尤大卡委员。主席，各位同仁，这是一个历史的时刻。各位同仁，如果你们跟我一样，曾经跟政治受难者相处，曾经跟幸存者握着他的手，听他说他遭遇政治迫害的记忆。如果您跟我一样，曾经长时间跟政治受难者的遗族相处，听他们是如何的想念跟不舍他们的长辈，我相信您会跟我一样，在今天都认为我们往前踏进了一大步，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时刻。那么在过去一年多，当我们在审查这个法案的时候，本席听见非常多位委员提到原住民族的转型正义的议题。我个人反对利用原住民族作为延迟跟反对促进转型正义条例通过的借口跟手段。如果过去在威权时期或威权时期的国民党政府那么爱原住民，跟过去一年多一样那么爱原住民，我们不会沦落至此。稍早在逐条讨论的时候，我曾经提过，有多少位追求台湾原住民族自治的前辈，在白色恐怖时期遭到关押、遭到压迫、遭到枪决。我手上还有一份清单，是在民国六十七年、六十年、七十年之后，我们国家的土地被县农会、被各乡公所把原住民族的土地卖给中国国民党，成为中国国民党的党产。我们希望今天我们踏出第一步，跨越政党的隔阂，共同真心的为原住民族的转型正义努力。谢谢。谢谢古拉斯委员。下一位，请廖委员郭栋。院长，各位同仁，对于今天终于通过了所谓的促转条例，本席认为这样的一个选择性的条例呢，是一个非常不符所谓的正义这个名词的。所以我要用阿美族的话来再次的向我们选民听知今天到底在做什么事。来后给到十里嘎嘎嘛不弄你们安内国里不应安内我是那个嘛的把开你爱都促转条例安内啊安安的好例子啊米拉吉爱安内我哈拉登努念好意那来把开你都那比啊沙法路比地国民的能度这个的都东啊步伐安内的国宾啊说好意那来阿卡乌伊阿扎乌国宾阿扎啊什么古地国的米丹地国奴的米的能Kuna ni tinai nutipungan ho, sama anai kupi sam-sam nutipung kita nanupang cahu yang sumin.
我是来农民党，这在古地里的拉萨万沙多，那来安尼里面促转促进转型给他好意，哈拉等恩古尼念啥？那块等念么国民党？那哈尼台里头的呢？台个好意，这个比海意古地黑，哦，民进党这个比海意。Tak ada kali mula anu kuda semakan ini saya kaku kami pak ini kita nandu fakir ufai saya kaku mampulung. Urai cak hati ni aja ikuri malang kami sahaja kita tu na pakai itu suta usaha nomita. Oh ayawi merbut no lipung ikuri dahui mala no sevo putang kosan anu kuaping aswar itu na iki koyo cai sansu kami merbut teh tu usaha nomita ini. Nana anu itu ko falu hai asapu lari awan honiam kuninian. Taman ko, di poin nomita, anu komisari ko, perusok no namo, fakir no mako, fakir no mako, mapulung. 谢谢廖委员。下一位我们请高金委员素梅。时间很晚了，身体很疲累，但是我的心更累。如台湾社会所预知，不公不义的民进党版的促进转型正义条例在小英女皇的意志下通过了。1895年日本殖民政权用枪炮血洗我们的部落，用26号日历拿走了我们的所有土地。今天民进党政权用促转条例排除还地给原住民族，这是再一次的践踏原住民族。柯总召，你在协商的时候说，这个会期我们如果没有处理完促转条例，那我们的选民不会原谅。小英总统、民进党、柯总召，我要说，舍弃应该抚平的历史伤痛，而迁就你们的选民。全台湾只要支持真正转型正义的选民，是不会原谅你们的。历史正在记载的这一刻，历史正告诉台湾的所有的人民，我们不是和解。民进党版的转型促进条例只针对他们要的，针对性的、选择性的，绝对不是正义。我很想哭，但是我没有眼泪。我很想告诉民进党的朋友，我们会永远记得这一刻。此时此刻，原住民族绝对不是你的伙伴了。谢谢高金委员。下一位，请杨委员郑吴。杨委员郑吴，杨委员郑吴，好，不在场。下一位，请高陆以用委员。主席、各位同仁，今天促转条例通过了，但是我内心非常纠结，因为我看到民进党的同仁因为促转条例通过了欢欣鼓舞的离开，剩下来的却是少数几位原住民的立法委员。作为一个生长在台湾的人，我很高兴过去威权时代的历史黑幕得以被揭开，但是身为原住民，我感到非常的难过，因为原住民族的历史争议被搁置、被忽视，我感到相当的遗憾。原住民族转型争议最重要的就是处理土地的问题，因为土地流失，我们的生活流离失所，语言文化也逐渐流失。在日本统治的时代是如此，但后来接手的国民政府却变本加厉。早上我提到花莲光复乡大农大富台糖土地，其实是抢夺最多原住民土地的，而且也让我们可以看到，抢夺最多原住民土地的就是国民政府，因为从1945年以来启动了一连串土地政策，
我们原住民族的土地，因为没有经过政府所谓的土地总登记程序，就通通变成国有土地。现在想要拿回来，却要经过重重的阻碍。譬如彰化边原住民保留地，要经过工产机关、林务局、国产署、县市政府同意。请问凭什么要经过他们同意？当初拿走原住民土地的时候，有经过我们祖先同意吗？这是殖民政府不愿意把到嘴的肉吐出来的借口而已。又例如，传统领域划设办法里面的划设认定，也要经过乡公所、县市政府审查。请问当初把我们的山林砍除，有问过？好，谢谢高路委员。报员会所有登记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现在我们继续讨论事项第二案《公民投票法》修正草案，请宣读审查报告。本院内政委员会于105年4月27日、5月9日、5月11日及12月15日举行全体委员会议审查本案。邀请政府代表与提案委员说明提案要旨，并请行政院秘书长简太郎等列席说明，另请司法院等派员列席备询。会议由召集委员陈其迈、赵天麟担任主席，经说明及询答后进行逐条审查，将本案审查完竣提起院会公决，并由召集委员天麟于院会讨论本案时做补充说明。院会讨论本法案前需经党团协商。宣读完毕。请召集委员赵委员天麟补充说明。好，没有补充说明。那么本案经审查会决议，需交由党团协商，令委员卢秀燕等拟具《公民投票法》第七条条文修正草案，经第四会期第二次会议决定，进入二读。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报告院会上开两案于上周五12月1日经过协商达成初步共识，并保留八条条文，预定本周五继续协商，原作以下决议，协商后再行处理。报告院会，本次会议进行到此为止，现在散会。